大家好，欢迎回到边玩边学 Play Hard Learn Hard。猜猜看，这是什么动物的声音？你猜对了吗？是 cow 牛。猜猜看，这是什么动物的声音？你猜对了吗？是 chicken 鸡。猜猜看，这是什么动物的声音？你猜对了吗？是 pig 猪。猜猜看，这是什么动物的声音？你猜对了吗？是 goat 山羊。猜猜看，这是什么动物的声音？你猜对了吗？是 dog 狗。猜猜看，这是什么动物的声音？你猜对了吗？是 pony 小马。猜猜看，这是什么动物的声音？你猜对了吗？是 goose 鹅。猜猜看，这是什么动物的声音？你猜对了吗？是 rooster 公鸡。猜猜看，这是什么动物的声音？你猜对了吗？是 turkey 火鸡。猜猜看，这是什么动物的声音？你猜对了吗？是 cat 猫咪。猜猜看，这是什么动物的声音？你猜对了吗？是 duck 鸭子。猜猜看，这是什么动物的声音？你猜对了吗？是 donkey 驴。请按赞订阅边玩边学 Play Hard Learn Hard，谢谢收看。